来看一下今天的投稿视频。看这个场景像不像海底隧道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番茄。位于海岛中心的水城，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吧？那么你知道光子在水城内部留下的彩蛋吗？还真不知道，速度带我看看。来到水城底部之后，中央有个这样的东西，只要钻进去，瞬间就感觉置身于海底隧道当中，有点像 MC 里的场景，并且前方看不到尽头。而在前进途中，还能看见各种凸起的遮挡物，有种在钻地的感觉，并且这个隧道特别长，往前很久之后才看到尽头。出去之后才发现原来是水城里的枯木，而隧道内的凸起便是枯木的枝干。好家伙，我看了老半天，原来就是一棵树啊，离谱，还是赶快看一条轻松愉快的视频好了。游戏里面这种可以进去的集装箱不是装饰品，其实也可以驾驶，一定要有两个壳子的集装箱，咱们走到中间给它丢两桶油，只用两个燃烧瓶把油加满，出现这种情况表示油已经加满，来到旁边的小厕所油桶这里给它丢一根撬棍，随后咱们只需要从它的后面拉满集保线，跳到这个盒子上面，选择一个钥匙启动器，点击启动驾驶按钮就来了，开着这辆集装箱我就直接进去熬干。舒服了，不得不佩服这个老哥的想象力啊，每次选的载具都让人意想不到。下一条，开了科技，你打我是没用的。耶，这对话咋这么熟悉？但是我打你是有伤害的。你他喵的，防不防呀？看了一下评论区，不少人在说为啥巡查员也开科技啊？其实啊，虽然的确有巡查员开科技的案例，但是视频里的这个1000%是美化的衣服，巡查员账号网上都有的卖，有外套的基本都是几千上下，为了开这么个笨蛋挂号就不要了吗？显然不可能。咱们再来看下一条，这真的是来拉屎的呀，这个你是来拉屎的吗？这个特训岛拉粑粑的视频最近我也收到了不少，方法其实很简单，利用上次的 bug 在背包里装满倍镜，然后坐在车里无限扔就完事了， easy。 下一条是想问这个是不是科技，监挂组的兄弟们来活了。我聪明扔了颗雷，有个挂壁瞬移，牛逼，吓死我了。网络没问题，移速也确实很可疑，最过分的是人都躲进墙里了，却还是直接被秒杀，拉下去重打30大板。下一条，击中老玩家才有的降落伞，你都知道有哪些吗？1/4荧光黄彩降落伞，它曾经是精辟军需中一款稀有的降落伞，后来在活动中返场过一次，不过目前这个降落伞已经绝版了，拥有的玩家并不多。1/3 S1 王牌降落伞，能够拥有这个降落伞的人肯定都是大神级别的老玩家，视频前的大多数人几乎都没有。2/2光子定制降落伞，这个降落伞是光子专门为老玩家定制的，当时人人都有，不过现在多数老玩家都已经退游了，拥有它的人也是寥寥无几。然而这1/1降落伞，它不仅很难获得，而且伞上还带着闪电的标志，只有极少数人才拥有，你知道是哪个降落伞吗？很难获得还带着闪电标志，难道说的是这个？ What？ 下一条，好家伙，期待了一晚上的抽象美化视频它终于来了，还穿着黄金风衣的小人，我天，这个更离谱，还开了大头功能。最后还给兄弟们来一个变身，确实够帅，咱们点个举报支持一下作者啊。最后一条又是熟悉的史上最帅视频，有一说一，这次的画面确实够帅，喜欢这种风格的兄弟千万不要错过哦。